谁说黄晓明没演技？他在风声中的表演可谓惊艳，让人恨得咬牙切齿。手下王田香汇报，司令部有卧底。不错，线报显示这个卧底代号叫老鬼，我来下个套吧。王田香的表情意味深长，合着你知道有卧底，连代号都清楚，还叫我去抓人，明摆着是对自己的试探。如果自己明知有内鬼还抓人，就成了通风报信。还好自己没抓。武田之所以考验他，是因为接下来的抓鬼任务要交给他。老鬼是老枪的下级，由老鬼在司令部获取情报，传递给老枪。为了揪出老鬼，武田给司令部发送了一条密电：日军中将挂尾良夫邀请张司令在10月31日晚到西郊百草堂开会。由于密电级别较高，如果在城隍庙的告示栏出现了开会的信息，那说明老鬼就在接触过密电的几人当中。一组长镜头快速介绍了5个重要人物。王伟华东剿匪司令部内获益密电内容的一电组组长李明玉将密电翻译成书面文件，随后由收发专员顾小梦将文件送到了军机处处长金生活手里。剿匪大队长吴志国也在，上前看了一眼文件。金生活拿着文件交给总司令，恰巧张司令当天不在，交给了司令室从官白小年。金生活还嘴贱营养了一句：入手空房了。白小年白了他一眼，抢过文件看了一眼后，将它放进了司令的办公桌。这份假情报是武田的鱼饵，但大鱼真的咬钩了。2天后，城隍庙的告示栏上瘸子贴上了刺杀挂尾崩将的指令。那老鬼究竟是谁呢？接触过密电的5个人都有嫌疑。晚上顾小梦和李明玉正在酒吧喝酒，随后接到电话，5人被连夜拉到了城外的球庄开会。这里被日本人征用成行宫，接待高级官员，守备森严，密不透风。行宫分东西2栋，中间有木桥相连，2栋楼在漆黑的夜色下显得恐怖阴森。大家一下车便觉得今晚的会议非同小可。看不见特务处王处长来了吗？大家好，各位先回房休息，半小时以后会议室见。回什么房啊？开完会就回去，什么都没带啊。顾小姐稍安勿躁，先回房，请。众人跟随王田香来到了东楼，1楼是会客厅，2楼是卧房，每人一间。只有顾小梦和李明玉2个女人住在一个房间。没过多久，众人齐聚会议室，王田香给每人发了一页纸，纸上的内容便是城隍庙公示栏上的暗杀指令。这是今天下午皇军拦截到的一份密码，乍看是彩票广告，但实际上是地下恐怖组织在传递消息，跟他们新一波的暗杀活动有关。请诸位来，就是要破解这份密电。众人听得云里雾里。白小莲率先炸锅，5人中只有李玲玉是专业一电人员，其他人莫不是来凑牌局的。王田香一句话就让众人闭嘴。命令由日本驻屯军军部直接下达，还希望各位都能够全力配合。这件事情咱们军部知道吗？不知道，司令去南京出差了，后天才回呢。司令不在，意味着众人失去了靠山，想要离开，唯有破解出密电。所有人把希望放在李明玉身上，但他却说这是加了密的电码，没有母本根本解不出来。桌上飞来一本带着血渍的聂海华，黑暗中阴森的走出一个人影。